快黑了，还没烤好呢。当大厨真累。今天我打算带着儿子在户外露营生活24个小时。最近呢，我们不是刚看了《变形金刚7》吗？宇轩特别喜欢电影里丛林的感觉，最近呢也是一直想要体验户外生活。于是呢，今天宇轩妈妈准备带宇轩去户外露营生活24小时，让他一次玩个够。这边我们准备了一些露营用的装备，有天幕、帐篷、桌子板凳、烧烤炉和一些烧烤食材，还有宇轩的变形金刚玩具。我们将这次挑战的所有东西全部打包，出发吧！在我们村附近，距离我们村不远的地方，我找到了一个绝佳露营地。这边是一大片树林，还有果树什么的。然后它的对面就是一条河。如果我们渴了，可以喝这个里面的水。这边有一大块空地，我准备把帐篷搭在这里。我来帮你拿东西。这次怎么知道帮爸爸干活了？长大了。长大了，可以。虽然现在已经立秋了，但是这个太阳依然很晒。我们先把这个天幕搭起来。之前我和宇轩都不太会搭天幕，露过几次营之后呢，现在宇轩单人就可以搭起来一个天幕。这个帐篷你准备搭在哪里？天幕下面。为啥呀？明天太阳就把我们晒醒了。对，你很聪明。搭帐篷一定要搭在天幕底下或者阴凉的地方，要不然第二天你就会睡到自然醒，被大自然叫醒。对，今天户外天气真的超级热，我们就搭了一个天幕，一个帐篷，我一身都是汗。现在凉快了，我们玩会玩具吧。可以。这个变形金刚玩具宇轩非常喜欢，我记得我小时候也非常喜欢，但是那个时候条件不允许。看到这个真瞬间勾起了我儿时的回忆。当时宇轩爸看的是80版本，这个星星队长也是我儿时看超能勇士的童年回忆。没想到电影变期它还能出现。这个玩具高度还原了人物，细节上面也是做的很不错，可以变换不同形态，有利于培养孩子的手眼协调和思考能力。当时我要是有这个玩具，我都可以在我们学校横着走了。这个玩具酷是酷，这个3面擎天柱变形的时候还是有点为难我，你可以帮我拼吗？你不能这样，遇到困难就退缩，咱们要直面困难，不要恐惧。我可以协助你，但我不会直接帮你完成，因为你要在学习中成长，在困难中成长。行，你协助我，我们一起完成它。等我拼好之后，我带到学校里面，同学们肯定很羡慕。其实这个也不难，它这个有说明书，一步一步照做就是了。爸，你看这个变形有意思，拍3下就变身完成了。相信很多父母看到自己孩子喜欢某个玩具，在自己的能力范围内，都会尽量满足并购买给自己孩子喜欢的玩具。这些玩具不会是给你自己买的吧？我给你买的，给你买的。玩了一会儿玩具，天都快黑了。现在天凉快了，你饿了吗？我们吃烧烤吧。可以啊。这边有一片果林，我们在这边烤吧。你看往这一坐，吃着烧烤多爽呀！还没烤呢，你就想吃？我们去生火。我现在都学会烧烤了。真的假的？那今天你烤给我吃啊？行，我去拿烧烤。先给你烤个鱼豆腐吃。你小心点，别烫着了。刘大厨上线了。看完这里烤鱼丁。还行吧，看起来挺好吃的，可以啊，小伙子，长大了，得自己烧烤。来，有点烫，脆吗？好吃。这个鱼豆腐烤的外焦里嫩，它的皮是脆脆的，但是它的心是软的。我需要单独给自己加一点辣椒。好吃。吃这个，我撒的特别多。这是宇轩自己独立完成的烧烤，竟然没烤糊，怎么样感觉？烤的比你好吃，是吧？那以后我们露营就你烤，我是不烤了。你先吃着，我再给你烤点年糕。可以，很专业呀，小伙子。好了，我要把这个年糕烤成脆皮年糕。天都快黑了，还没烤好呢。当大厨真累。这技术越来越好了哈。你就放心吃吧。等你长大了，我把你送蓝翔去，行不行？不要。学挖掘机。我烧烤技术这么好，我学挖掘机。用挖掘机烧烤。来试一下。老板，快吃。好脆。特别脆。
你听这个声音。不过总体来说还是好吃。好像稍微有点硬了。那是稍微吗？你嚼一下，你嚼一下。吃饱了，已经晚上8点20了。这里面太舒服了。晚上这个里面非常凉快，但是这边晚上会有一些小虫子，不过也没关系，我们有这种蚊帐，那个蚊子都进不来。在这个里面躺着好舒服呀，这样更舒服。你今天要这样睡吗？光速入睡法。晚上别嫌腿疼。你好好睡吧，你过来睡觉。睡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是出意外了。我们第2天还是被大自然叫醒了。不过我们的挑战也该结束了。宇轩，拿着变形金刚，我们回去吧。好，这个星星队长他为什么不怕晒呀？不止星星队长不怕晒，野兽擎天柱他也不怕晒。虽然外面的天气很热，但是我们的这次露营挑战非常成功。宇轩妈也是第一次品尝到了宇轩的烧烤，烤的那是相当好吃。年糕就是有点薄薄硬。作为老父亲呢，也体验到了和儿子并肩干活的快乐，也看到了宇轩的成长。观众朋友们，下期想看我们挑战什么，可以打在评论区，我们